国会风云，赶快带您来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消息。在立法院刚刚又爆发了激烈的口角冲突，而这一回的主角呢是国民党立委陈玉珍，因为这个立法院的民进党团正在召开记者会，那么国民党立委陈玉珍就在外面听，没想到竟然引爆他跟民进党立委的口角冲突。一起来带你看看现场的最新画面。是谁要道歉？我们记者会我们都录下来了，我们在这里民进党不会有任何人在国民党举办记者会的时候。好了，燕秀你不要再来那个，那就请他离开，我们的记者会进行中哦，我们记者会在进行。燕秀吗？不同的角度画面，我们带你来看到是国民两党的激烈争执。那么民进党团正在直播记者会当中呢，后来这国民党立委李燕秀也进到了这个民进党团的记者室。那么呢，这些民进党的立委是赶紧喊说，希望呢就到此为止，希望李燕秀把陈玉珍给带走。那么随即后来呢，这国民党的书记长洪孟楷也来声援了。而稍待一会，他们也会在国民党团召开记者。就会来回击民进党，稍待会有最新的情形，我们会随时为您掌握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